来这里啊，来视线一致，来中间视线一致一下，来中间，来来左左边，来两位这里视线一致看中间，来两位左边，来进来这里，来两位这里，左边中间，好，这边是海棠花边，这是山崎跟那个新疆跟大家介绍的时候呢，就是好，来这边上面这里，来这边，来下面，来中间好，中间，不好意思，来左边，好，来左边看一下，好，还有张桃子，好，来右侧，看一下。来中间，好，这边好，中间，谢谢，来，我们今天请经常来到台上来，大家。
你这里有麦克风，我要生气了。不会啦，好，不会不会。好了，那我赶快解释一下，通常麦克风好，然后是自然圆满，然后再跟那个大家面部都能找到大家解释，好吧？那待会你可以跟你的过程当中做上几条安全。看一下，好，来，谁把麦克风在哪里？我要看一下，先看谁先，然后提醒他的那第一个手先了，他就是在那个上面，好吧？不要故意哦。就是当宣看先生，然后提醒他首先。不是，你是有故意？我没有故意，真的。你是有故意？没有。接下来帮我解释一下他哪个地方跟平常不太一样。张宣。来中间这里好，看到这个男生哦，好来，左边啊，这个是现在小编稍后的，来左边，左手边，好，来，好，来中间这里，好，看到这个吗？